各新乡老人人口比例相当高，配合卫福部长焦点点控政策，各新乡长邱普生是努力在乡内推动相关工作，为着让乡民了解这项福利政策，包括服务内容、对象、补助原则。伫咧行政院中部联合服务中心的大力支持，甲南投县生活重建协会合作下，是特别举办了三代活动。长焦二点零十年计划，各县乡公所努力来推动执行。南投县生活重建协会安排社工伫北山村来进行宣导，有长辈知影这项政策真好，毛长辈无真清楚。你今听了感觉真快哦，足快乐个，足好个，足好个吼。嘿，参加这有啥物好处？啊，那个我嘛了解。这场宣导活动，社工人员放影片介绍政策个内容、对象，啊，佮有补助个原则。活动当中嘛，安排参加的长辈来活动经过，大家娱乐一下。那，今天在选在这样子一个长照 C 点，那主要就是因为它是离民众最近的一个距离。那我们这样子跟民众面对面的，去跟他对话，跟他讲说有什么样的，服务是大家可以申请的，那大家有什么样的，权益？那这样子，一线跟民众说明之后，希望说他们可以多加利用这样子一个政府的政策。各县乡有六个长照的加码点，负责的社区推动了真好。乡长表示会全力来落实政策，并且扩大服务的层面。目前来讲，各个长照二点零有六个吼，大家拢做了袂歹，但是我爱加强提升。提升了后吼，我嘛希望讲，阮有十六个社区会当阁增加，吼，比如讲六个增加八个、十个，吼，好切好的政策会当加会予咱。各信仰所有的乡亲，长照二点零是真好的政策。民进党县长参选人洪国豪表示，伊会列入重要的老人福利政见，伊呼吁符合条件的乡亲爱多加来利用。啊，咱嘛用讲，因为这个推动这个长照二点零，啊，予咱的医疗的资源嘛不至于浪费。据我了解，因来参加了后去看医生的次数就减少，所以咱的医疗的资源嘛可以啊这个减少。哦啊，对我们的社会的资源可以用在最需要的地方，尤其我们长照二点零这个区块，啊，真感谢咱行政院、咱各乡镇啊，大家呢的用心吼。各县乡老人人口比例真高，真需要这项政策的推动。乡长表示，宣导的工作真重要。七月十九在长寿社区，八月十六在各县社区，还有两场的宣导，邀请乡亲来参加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